有个微信打电话过来，微信的那个语音接不通，可能是有什么情况，我就从微信里翻，就翻出了一个电话号码。我一咨询呢，原来就是这个刚才那客人把那个包就落在我的后背这个座子里。家里面有人过世了，然后走的有点急，21000块钱的港币，还有一把宾利的钥匙，还有一把百达翡丽的表，非常感谢他。我们作为一个深圳的的哥，吃到客人的东西呢，我们一定要归还的，吃到东西要拾金不昧。